巢这个字其实至于我们是一种使命了，它就像是家的意象。每一对家庭对未来有所向往，那他们努力付出，然后打造梦想中的一个家，其实最终他们都会回归到自己的巢。这次案子是一个25坪的中古屋翻新，那屋主是一对夫妻，太太是一位钢琴演奏家，那先生是一位声乐艺术家。那他们会希望这个设计不只是住宅的设计，他会希望结合钢琴教室、声乐教室，还有一个小的展演空间。格局原本一进来的话，是一个属于比较封闭型的客厅，那采光各方面的条件其实就没有这么的良好。那我们希望在这个格局上面做一些调整，譬如说厨房把它移到这个客厅的旁边，变成一个开放式的厨房，让整个视觉感可以延伸，采光的各方面的条件也都可以提升。玄关的部分采用一个比较开放式的玄关，黑白相间的六角砖跟木纹的地板可以有一个异材质的相接，在视觉上可以做一个空间上的划分。整体氛围我们希望呈现白净温润的一个感觉，包括像柜体还有软装沙发，我们也都使用暖色系，所以让整体的空间是柔软的、舒适的，看起来是更放大的。材质上面，我们也运用了玻璃材质，取代传统的隔间墙，不仅是将外面的采光可以引进来，其实也是让每一个空间都可以做一个连接。未来屋主授课也可以看到学生的动态。新房是我们这次最重要的一个空间，烤漆白色的玻璃墙面，授课的时候可以在上面直接画琴谱啊，方便沟通使用。这个空间楼高非常高，那可能因为我以前也有学过音乐的关系，我会觉得这样的空间其实非常适合作为一个小剧场的一个空间去使用，把钢琴放在至中的一个位置，透过圆弧天花板，声音是往上传导，它会回缩到空间的中心。玻璃拉门拉起来之后，音场的表现会发挥到非常完美的一个状态。这边所有的软件，像沙发、单椅，都可以活动式的调整方向。空间的坐向就可以从看向电视墙面转向琴房，变成一个小型的展演空间。学生啊，包括家长都可以做一个很棒的音乐演奏活动。餐厅区域其实是他们日常生活一个蛮重要的一个空间，在原本的格局里面，餐桌其实并不存在这个格局的配置当中，所以在我们调整格局之后，我们希望把餐桌融入在中间的这个位置，让他们最喜欢的区域扮演着轴心的角色，那往这个其他空间去散发。主卧的设计在色调上面的规划以暖色调为主。那包括白色或是浅色的木纹，让屋主感觉到比较放松，或者说比较温馨的一个氛围。那当然，主卧室的衣柜就如同他们两位在工作上面可能有一些特殊的服装，包括可能版型或者说长度上面特殊的需求，所以我们在衣柜的规划上面就有特别空出一区，让他们去吊挂表演服装或者说其他2次使用的衣服，可以有像这样分门别类的使用。这个家改变的最大也最值得的就是格局的部分，尤其客厅与开放式厨房变成了一体的空间，一边有玄关的对外窗，一边有后阳台的落地窗，让整个家看起来更宽敞明亮。入住了一段时间，真要我们说最喜欢哪个空间，还真的说不太出来，因为每一个空间使用起来都非常的舒适。若真的要说一个的话，那绝对是琴房了。除了可以在里面弹琴、唱歌，丰富听觉享受之外，从客厅看着琴房，也能有赏心悦目的视觉享受。期待未来能在这个为我们的生活及工作量身打造的新家里，跟更多的人分享音乐的美好。最大的挑战当然就是说，其实屋主的需求并不是纯粹的住家的需求，很大一部分其实它要作为展演空间，所以我们必须要去考量说它的声音的传导，
或者说避免去造成扰邻。那这是我们在这个施工过程中需要去了解的状况。那每个人喜好不同，在讨论过程中，其实这是一个很好的协调的一个机会，就是说我们可以有不同的见解。我们在考虑屋主的需求之外，也可以把我们自己喜好的东西套用进来，那最终提供给屋主，会是一个我们觉得最满意或者说最喜欢的一个方案，让他们去参考。交屋之前，我想说来巡一下工地，不过我就听到屋主很陶醉在那边弹钢琴，我就比较不好意思进来，所以我就躲在门外面偷听。不过听到的时候是觉得蛮感动的，因为会觉得说做设计不只是把东西做得漂亮，做一些漂亮的物件出来而已，好像每一个设计都变成一段很漂亮的一个旋律。